喂，Hello，Hello，能听见吗？怎么办？我有点不知道怎么讲话了。为什么？你是听见我的声音很苦恼吗？苦恼，不知道怎么跟你对话。这个声音感觉听了会那个。小腹一热是吧？对啊，有点意思。不过听到你的声音，我感觉我们未来小孩的名字我都想好了。有你，我就不要孩子了。为什么有我就不要孩子啊？会分担你对我的爱吗？不，因为我觉得孩子是个累赘，会影响咱们两个在一起的时间。我想把你当成我身体里的一个东西。什么东西啊？我的鼻屎。为什么？那样子就想挖它，但永远都挖不完，永远都挖不完。我也想把你当我身体里的一个东西。那你把我当什么？岩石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天天都能看见。你看不见，只有照镜子的时候看得见。不，它就在我眼睛里，虽然看不见，它确实存在。你有对象吗？有的啊，你有对象？不过我不介意多一个男朋友。如果是你这样的话，为什么多了一个我不介意啊？因为我觉得其他的男的可能入不了我的眼。那你有没有见过我照片？你怎么知道我录得了你的发言？我不需要看你的照片。那你看我的哪？哪儿都不用看，因为你只要在我心里就好了。那我心里很大，万一装了很多人怎么办？问题不大，有我一席之地就够了。我觉得你长得很像一朵菊花。为什么要用菊花？因为你害得我想插花。你觉得是咱们两个以后谁在上谁在下？你觉得呢？其实我觉得我这样的人应该是攻守兼备。那你又可以防御，又可以攻击，对不对？两种模式来回切换。你想试试？你不要问我想不想好吗？我一个男孩家家怎么方便回答这种问题？过来躺下。不要害羞害羞。你说怎样就怎样嘛，死鬼！不过你谈的对象是女孩吗？是。那个女孩对你好吗？挺好的。我感觉我现在有点像绿毛龟。不存在的，你们两个不冲突的。怎么不冲突了？共用一个东西啊，共用一个东西啊。亲我一口。你不要，你就刚认识不亲。快点。不要，就妈妈说一见面就亲的那种男孩子，以后没人珍惜了。我还没有问你个问题，你多大？29。那你是哪里人啊？我是东北人。你讲话一点东北腔都没有。是吗，老弟？不，还没有东北腔好吗？那你是说谁呢？东北是不是那个什么锅包肉很好吃？对，你想吃吗？我会做。真的假的？怎么做？你想吃的我都会做。我不想吃，我想吃你。吃我这种事情就不要白天说出来。晚上讲的吧。浮世万千，吾爱有三：一为日，二为月，三为清。日为朝，月为暮，清为朝朝暮。这是谁的诗啊？不要管是谁的诗，你只要管我念给谁听就好了。你只要管我念给谁听就好了。啊，你这样说话我有点受不了，你的声音太 man 了。没事，我的声音一点都不慢。我的声音慢吗？哎呀，好 man，受不了了。是吧？你有没有一种想丢的感觉啊，宝贝儿？那边有空投，你要去吗？不去，什么都没有你重要。我们要上去吗？我们就不上去了吧，比较危险，因为我怕你受到伤害。那你要往这个方向走，一边又想打架，一边又想保护我。作为一个男人，战场对他来说诱惑是非常大的。那我们去吧，好吗？陪你刚一波。宝贝快！我来了，宝贝儿。我的妈呀！打我一下。走。nice。你很棒。我们进圈吧，宝宝。在这边1楼。我们这个位置不好啊。对啊，但我们也不敢动啊。我来勾引。
还有一个人在里面。宝贝嘛，就这个，快点嘛！嘛。爱你。